伟大的钓手啊，要跟我一起去保护。昨天有个钓友给我推荐一个钓点，那，哎呀，那个大板鸡啊，都金黄色的。然后昨天晚上，啊，12点钟过来打个隔夜窝，然后你说怎么的？回去一睡觉，没睡着。啊，定的闹钟定了4点钟，这个闹铃到5点钟才响。好吧，不过一点不耽误我们钓鱼，走吧。哎，老崔，这是我的位置，我昨天晚上给他打的隔夜窝。哪是你的？哪是你的？有人。杨哥，你怎么上当了你？那说啥话？能大能小才是这龙，该低头就要低头，该出手就要出手。哎，饱汉子不知道饿汉饥，骑马不知道不撵的。你这说的哪跟哪？这不有钓位吗？走，秧歌窝料大半勺，看这个位置，那是相当哇塞。这你别笑。这个豆跟豆之间的距离呢，就有些老铁就会问，多宽为最舒服？我跟你们讲，就是啊，一个打火机这么长的距离，个人认为最哇塞，仅供参考。哎呀，下去就来一条，啊，下去来一条，太让人意外了。哎呀，这个资源，哎呀，老铁们，哇哈哈哈！哇，这个真讲核桃。那是为什么？哎呀，又吃牢了。You'll never be my home. There's nothing like her in this world. I'm tired of the ghetto. Ain't nothing like my home. 断，都外断，都外断，断。我来了，钓鱼有点多。你没有秀鱼，这条好灵了。总结一下啊，这个到冬季这个长竿短线钓这个大板鸡，确实很过瘾啊，比这个玩台钓啊要舒服一些啊。然后呢，今天用的是这个气用漂，然后到中途的时候呢，我感觉这不是很哇塞，我就换了这个就是站漂，站漂呢底下是配的双钩短子线，这个短子线，这样呢更灵敏。杨哥，让我钓一个呗？不行，这条鱼你搞不定。你咋知道我搞不定？这条是条金鸡。你咋能看出来它是金鸡嘞？从这个漂相能看出来，这是一条啊鱼情世故非常老练的一条鱼。怎么样，二虎？我跟你说吧，有金鸡，非常哇塞。哦，这个关，准备弄个像样的。把鱼篮有。我的娘嘞，那金巴的，我的天，那黄金大的很。我告诉你们，哪上还跑了，你们那，真牛逼呢！兄弟们找天皮啊！
我那块真大那个大盘鸡，我的娘嘞！你玩人的呗？谁管你这条狗？我的娘的真大那金盘鸡，我的娘的，我拉上来之后，那你一下就掉了，脱钩了，就在这个位置，中间再对着这个大杨树啊！你没骗我呗？怎么可能骗你？天下钓鱼是一家，你看能骗你吗？我信你个鬼！那好吧，那我到你那位置试一下。好，那你去吧，你去吧。好，杨哥，我都能看出来他是骗你的，你能看不出来吗？人家不说了吗？天下钓鱼是一家。你信那鬼话？钓多少老弟？你钓几个？钓几个？哎呦，我的娘嘞，这那么大这个鲫鱼啊！你看，我跟你说吧，这地方就鲫鱼多，我也不跟你说，你也钓不了那么多。是这样的，俺小姨不是快生了吗？这叫我来出来钓点鲫鱼，她想喝鲫鱼汤了。你看我这几个还没钓着，这咋弄？你看，那不简单吗？还喝鲫鱼汤，咱这有，拿几条？那能合适不？没事，拿一次了。呀，你看这都翻排队了都。谢谢你啊，老师，我先走了啊，您也给这玩会儿啊。好好好，走吧。哎呦，杨哥，这什么人哎？你还给他鱼？哥，你没发现我们经常钓这个野河里面，这个鲫鱼的颜色都是那种发黑发黄的，但是钓这个水库里面的这个鲫鱼，它都是银白色的。啥意思啊？人之初，性本善，每个人生来都是向好的，但是随着自己身边的环境的变化，也会影响一个人的性格跟脾气。来，老弟，我车上还两个烟，我也不吸烟，这烟给你吧。咦，不要，哪里叫你烟怎么办？你不要我办了，我也不吸烟。好，那谢谢你了啊！不客气，那玩吧，老弟，我走了。好。咋回事，杨哥？气得很。那个钓点又暴露了，昨天才打的隔夜窝，我刚到那去，人都喂满了。看这有没有诱惑力？咦，那相当哇塞！啊，好，啊，就在这个地方吧。这个地方来来回去的人多一点。谁能陪我喝一杯到天亮？你钓几个了，老师？没钓着啊。没钓着？哎，看看，哟，小的。对。呀，这几个是小的。小的。关。这点没有鱼的地方。没有鱼。好，关你关吧啊。好。What？ 喂，老板啊，我今天不来上班了，我这脑壳痛得很，昨晚上搞酒搞多了，喝那个白酒加啤酒就喝砸了，这脑壳痛得要死哈！所以说我给你请一下假。上当一个了吧 Nice。谁让他钓鱼的？我没钓鱼，我就搁这玩一会儿。你别笑。你啥了？不让钓鱼不知道吗？大哥，你把伞还给我吧。我真爱夏天。